宅男女神阿喜现身台北资讯月，带来最新写真书和粉丝同乐。不同于先前的青春洋溢路线，阿喜这回找来金曲奖 MV 导演陈映之掌镜，挑战15种性感造型，主打马尾控和角色扮演。限量10本签名写真书，吸引粉丝一早排队抢购。这次这本写真书呢，是以马尾女孩做概念，但马尾女孩其实就只是一个意象，因为像比如说女生绑马尾的时候是最轻松自然的时候，然后露出来的部分是很性感的，例如锁骨、脖子的线条，然后还有肩膀。我觉得其实这些不经意露出来的小细节反而是很性感的。写真集出版，阿喜也推出全新单曲。他在 MV 中绑着俏丽马尾，又唱又跳，展现青春活力，并在资讯月现场大秀一段 MV 中苦练的迪飞舞，邀请幸运粉丝上台 PK， 近距离互动，让现场气氛嗨翻天。平常以搞笑出名的阿喜，去年首度发行写真书就大卖，今年再度出集，强调书里收藏许多他私下的一面，又让喜爱他的粉丝耳目一新。中央社记者张新伟台北报道。